超大海螺啊，两斤，多，扔就完了。鱼啊，乖乖来，乖。如果我能一口通，请给我来个双击啊！迷你小八爪，我现在手里拿的这叫鲍鱼，你知道吗？营养价值超高的东西。不过呢，每样海鲜有每样海鲜的吃法，或者每样海鲜有每样海鲜不可告人的秘密，你知道吗？你肯定不知道。如果你不知道的话，上方加号点一点啊，左边红心点一点，教你们。这叫鲍鱼。哎，先把它拿出来，看，这个不能吃，啊，这个一定要不要吃这个。怎么这个丝啊，这种颜色我还第一次见来。反正这个不能吃，把它拿下来。啊，剩下都能吃。营养价值超高，但是营养价值高归高，也贵。给个双击。不会吃海鲜的可以问我，不会做的可以教，我也教你。大家要关注我，双击谢谢。嗯，对。一个是迷你小八爪，一个是长腿八爪鱼，喜欢哪个对哪个点两下啊，两个都吃。迷你有大米。爆头有木？喜欢哪个点哪个？嗯，放心。来吧，朋友们，如果你手机用的是 WiFi 啊，请给老弟来个双击。如果是流量，那就算了吧，因为流量贵啊。爆大米啊，嗯，来吧，朋友们，爆个头啊，嗯，有木啊？给个双击啊！嗯，啊，迷你小八爪，666，比我帅的人都双击了，你还在犹豫什么？爆头，大米啊！双击，哇，过瘾！来吧，朋友们，必须吃香辣口味的啊！技术不行，关键是。进来，老铁，给个双击啊！下视频开始，双击！哎，输了啊！吃海螺，哎。这个颜色的海螺，大家老铁有没有见过？哎呦我操！这个颜色的你们有见没见过？这船长教你吃海螺，学会了一会给我来个双击啊，哥姐！没毛病吧？有没有毛病，哥姐？肥死了！来，苦胆拿下！学会了一定要给老弟来个双击啊！不给双击的话，哦。我这白叫了，姑娘，举杆！我操！干！认错了，给不上你。现做现吃最好吃啊，生呛一个。
再这么玩了，不再这么玩。来，始皇大战啊！啊，海螺啊，嗯，贵。来，拼住了。